分享多种类节目现场，来认识一对专门挖火房屋的退休高中。新竹养业的退休高中张贤辉，20年前认真编写军林乡志，能发现到家乡的火房屋按贴片按上年咯。一路开始去新竹各地翕相记录，还用了5年的时间，陆续用水彩挖出的包括部的火房屋，以挖火房屋的建筑形式和曲架图。而呈现行业黑地文化，韩国呢屯亚嘅日间日会看唔到嘅火房屋，用亚方别保留下来。这个光线的变化哈，绝对是非常棒。看到打造一条件睇火房屋嘅封装内行，张贤辉即将拿翕相机同亚光影翕下来。画图嘅时候最重要嘅，一啲係捕捉光线嘅變化。貼片係有陽光照下來有陰影嘅時候，佢非常正。按啲客家嘅火房屋紅色嘅磚呢，綠色嘅樹啊。按配合起來後，非常嘅出色，所以係一啲畫圖嘅當好嘅材料。張賢輝喺國中退休高中，10年前為到愛寫軍林鄉志，因來去做田野調查，而發現到火房屋同人間冇相同嘅魅力。兩座火房屋既有佢嘅特色，比如講今日你看到咧中屋，全城可能每一隻會所可以看到講有灣屋有兩層嘅，按呢個特色嘅火房屋。當上天然佢嘅環境非常嘅正，你看了錯屋去到咧半山咧，山腰等背，佢四周嘅環境青山綠水，佢嘅環境非常嘅正。喺你啲火房屋風雅風裝呢，配合到青山綠水，係非常嘅出色。一到現場，張賢輝佢專心認真地看火房屋，無論係伊嘅建築形式、附近嘅環境，就可以攞係伊愛翕嘅重點。韓國伊個會所唔但長期去擺天天，我非常注意佢嘅形式佢嘅環境長期一遍、兩遍、3遍去看，將會看得出佢嘅好嘅所在。本單出改後花水彩畫俾張賢輝嘅天屯家鄉按那位火房屋用畫筆畫下來做記錄。因為客家嘅火房屋越來越少咧，未全體是變拆體，我當講將來呢客家嘅火房屋會漸漸嘅落體嚟，個後頭嘅子孫完全冇辦法了解呢頭擺線面大嘅屋。上到有原因。張賢輝用了5年的時間，去到新竹各地拜訪火房屋，留下百嘅100部火房屋嘅老史密，記錄客家莊嘅田莊生活文化。其實你線面所帶嘅所謂嘅客家火房屋，基本上佢非常嘅正，不論是它的輪廓，或是係佢嘅線條，非常嘅有特色。同時，佢老農村嘅生活有密不可分的關係。張賢輝韓屯火房屋嘅文化特質畫下來，各種形式教曲體驗畫筆下表現出來，我本人看到客家族群係嘅文化。本來我做係溫室嘅工作，所以我做田野調查。包括佢嘅火房屋嘅形式、佢嘅格局，韓國佢嘅建築嘅材料，線條，全部係調查嘅內容之一啦。我哋呢邊用做了啲客家火房屋，當然係調查了畫了客家火房屋，我希望可以凸顯客家住的文化。無數個真實的畫圖訓練，張賢輝先生自家改編、自家起名、去學，
爆出7家位写实风格，也以参美汉体新竹烟史馆展出作品，把台湾的一些比较传统的建筑都画得很细致，觉得很美。我觉得它真的是有别于一般水彩，它就是用得很亮丽，感觉不会这样灰灰暗暗的。虽然我们知道那些建筑物看起来都有一点年份了，但是觉得用起来还是蛮亮丽的。总评会嘉宾接上庭议行高的新竹体系，以乃以翕相对亚老公的作品搭建一路指导改革业绩一改好。平常笔画的图全部色彩都很鲜艳很活泼，所以看起来不管是佛房屋嘅也係一般的风景全部也是當好。屯新竹煙月火鳳屋留下身影，嗰當然如此都唔會諗。唔過看到當唔係現代潮流，而今日落課無像本人拆開嘅火鳳屋，總顯非總係知道佢打上。新部移民路的帳幕，我2年前去嘅時候，佢門樓、佢精神、佢巧工巧動，可以講非常有價值。8公年的古宅啊，可惜我去年去看嘅時候，全部拆牆牆咧，因為街道人嚟起太樓，所以你會有隻感想，有一個感慨。假使夾夾落去用影像、用文字、用繪畫把它記錄下來的時間，將了到有價值的、有文化價值的、有歷史紀念的，了到你客家先民所創造出來的火鳳屋，將會讓人消失掉，咁咪當可惜的一件事。火鳳屋唔但撐起係歷史，韓國反映嘅地方鄉嘅生活文化。總經費唔單止愛畫下新竹縣嘅火鳳屋，還埋全台灣嘅客家莊火鳳屋，都可能係以花邊下為主角。又讀到，又看到，又新發現到東江嘅火鳳屋，我會擴大範圍，因為我呢擺嘅範圍是限定在新竹蘭，全國當到行業，所以呢，你行業嘅屋絕對有非常特色嘅。唔單單是新竹蘭，所以要發現到一些，當然會上嚟留意拍下來。一筆一畫用水彩畫出光影情景，嗰種以火鳳屋嘅總經費，我用花筆刺繡為也到睇台灣土地風嘅風格，留下一定暫定嘅歷史見證。